哦，大哥，你上鱼了，大哥，什么鱼儿？能不能拉上来？呀，这一箱子才卖1000多呢。咱们今天体验钓鱼佬的生活，那么好，冰钓开始，咱们也开始钓鱼。来，把鱼竿拿出来，20英尺、16英尺，来鱼了，来鱼了，拉，松手，拉，松手，拉。红色的手是不可以拉的，绿色的手是可以拉上来的。差一点，差一点，拉上来。什么鱼？什么鱼货？展示一下鱼货，这么大的鱼呢！哇，我这一条1800，兄弟们，继续来，咱们这个箱子能够装5条鱼。我说这鱼怎么这么难拽呢？刚才红色的时候你要拉的话，它有可能会挣脱线，知道吧，兄弟们？咱们这鱼竿这不竹竿吗？这不是230，有点少，有点少。继续，我要钓满5条鱼，然后去换成金币，咱们可以换个更好点的鱼竿。我看到他那个鱼竿最便宜的好像6000一条，兄弟们，这老鱼竿这么贵吗？又是250，那怎么3条鱼了？3条鱼卖2200，这有点少呀，兄弟们。来，继续给它拉上来，差一点。这条鱼挺大，应该1000的鱼应该上来吧？是不是1000的鱼？是，猜对了哦。蛇头1200，兄弟们，太漂亮了！再来一条，3500了。现在果然说钓大鱼要用一些好点的鱼饵，兄弟们，咱们现在这个鱼饵就非常好，斥巨资买的鱼饵，上来吧，又是1000的鱼。多大的鱼？我看一眼，快快快！哦，2000吗？1000，小丑鱼。好，咱们领取咱们这个东西，走，去把这个5条鱼货全部卖掉。卖掉以后，咱们就可以换其他的东西了。你看他们都有帐篷，你看这小子，这个钓鱼大佬，他给房车都拉上来了。还有这个篝火，长得都挺漂亮，兄弟们。咱们以后也要升级这些个东西。那么好，4500块，咱们直接走。来这个地方，咱们看看，不行，咱拿个鱼竿，换个好点的鱼竿，钓一些大鱼，是不是？只有大鱼最值钱，小鱼不值钱呀。所有的装备在这里面就可以买。然后看一下鱼竿吧，鱼竿69000，我只有6000，我不够呀，大哥。买个其他东西呢？这个6000 12000%，10%至15%，5到10%，10到15%，也就是说12000的更好一些，3000的先买个6000的吧，先买个6000的，兄弟们。毕竟咱们现在生活好起来了嘛，钓鱼也快了，换个这个卷轴，这样会对咱们这个钓鱼非常有利。我现在是冰冻渔夫，它是冰球新秀。来吧，咱们再来试试，咱们今天能钓什么鱼儿？上鱼了，上鱼了，拉上来，直接拉上来，再拉，漂亮，上来了。什么鱼？今天什么鱼儿？天黑了，怎么才200块钱的鱼呀？来，继续上鱼，12英尺，上来吧你。再来1000的鱼，有没有200的？不用说了，看这个钓相就知道是200的鱼，兄弟们，这个鱼非常小。伐木工，怎么竟是这几条鱼呀？给我上2条大鱼呀，哥们儿！来上鱼，上，又是条小鱼，又是一条小鱼呀，兄弟们，怎么回事啊？我这个坑废了吗？我这个坑。蓝鲤鱼，来，还能再钓2条鱼？不会吧？今天不会连1000块都没有吧？上鱼，又是200的，不是我好鱼，是不是都去他那边了？他是不是买饵料了，把我的鱼全部都吸引过去了？来吧，上鱼1000的，绝对是1000的，这个手感没毛病，没错，1200起步，一条大鱼，终于上一条大鱼了。你这不是吧？这一个小鱼，你看，哎呀，我真服了。
走了，去把这1000多块钱也要卖掉，兄弟们，这也太难了吧？咱们现在是10%的不活跃，10%不活跃，什么意思呀？反正就是现在来说，这几条鱼对咱们来说没有什么任何的帮助，我好生气呀！卖掉1400，